Hello， 大家好。我们是啊呜啊呜，为什么是四个字呢？因为四个字的名字才能火，拜短圈。然后，对，然后就是关于这次分组的想法。嗯，有啥想法？没啥想法。没啥想法，就演呗。对啊，舞台最重要。嗯，对。但是怎么说呢？就手气还是。就演呗，抽到谁不是演，对不对？对，我们第一个演出其实还是很不错的。第一个上场演。对啊，你这手气。你不知道吗？我不知道，我一直不知道。我们是第一个演出，那我们演完就走吧。演完还有第二轮，第二轮也是第一个，还是不错的。我觉得相比最后一个好。那第二轮演完就走吧。好，好。然后下一个问题是，对自己的初舞台满意吗？有没有什么遗憾的点？嗯，怎么说？我觉得直播肯定会有遗憾吧，就是。有时候遗憾就是舞台 live 的魅力吧，对不对？遗憾也是一种残缺的完美。是因为你直播不可能100%没有遗憾，因为说实话彩排的时间也没有很多，然后跟控台去沟通的时间也没有很多，然后其实你就是这种我们的这种想法完全传达给他们的这种可能性其实也不是100%，对吧？你干嘛呀？复合一下，对，就希望明天的舞台能少点遗憾吧。对，因为今天就是也说实话沟通了，对，就希望明天能够就是大家能够更契合一点吧。因为本来合作这个东西就是在不断的遗憾中变得更加比之前更契合一点点。好，好，下一个问题，会不会担心撞曲？不会。不会吗？我觉得应该会装去蛮厉害的。我说我们。我们吗？咋装啊？因为我们其实分了两个风格。咋了？你还给别人写歌了？风格哦，你说撞曲？对呀、啊，撞曲、哦。我以为撞风格，撞曲应该不会。撞风格很容易撞嘛，毕竟风格就那么几种。撞曲，因为我们除了自己写的那首歌之外，然后还有另一首歌也是给我写。然后还有另一首歌也是就是团里的公演不会常出现一首歌，但是特别特别好听的一首歌。对，是发卡前辈专辑里头的歌、嗯、很好听，很好听，超好听。接下一个问题，两个人意见产生分歧的时候会怎么样？石头剪刀布。也不是，我们两个其实不是特别会争执，就是一般会是我让着他。就是会有一些意见，就是他可能觉得啊都可以的时候，然后我也觉得都可以的时候，就听他也行听我也行，然后两人都不能让步的时候，觉得哦那就让你吧，然后你就哎那就让我吧，就是两人可能都有他特别不能让步的地方，我就觉得还行，我觉得特别不能让步的地方他就觉得还行，就是、嗯、可能就是契合吧，沟通。对，下一个问题，两个人的关系有什么变化吗？这个问题是个什么意思啊？因为我们就是参加那个这个叫什么来着？最佳拍档之前也基本上是很熟，就每天在一起、哦。这个问题是出给那些可能以前不那么熟的。对，就让通过这个东西，那我们其实有点浪费，说实话，就是啥意思呢？就没有，我的意思是我们就是从头再来。不是，我的意思是啊，可能很多人会因为这个节目变成很好很好的朋友，但我们本来就是很好的朋友，我们是不是占了人家？想跟谁变成很好的朋友？哎呀，你好烦哦。好，最后一个问题，老是动我的刘海。最后一个问题，给同组的队友放句啊，不对，对手。那给同组队友放句狠话吧，就加油。我搁这狠，你先把牙。哎，我负责狠，你负责话。加油。狠话。希望大家可以期待我们明天的舞啊，不对，今天的舞台。对，因为这个我们录完之后马上就要排练了。对，马上不是马上就明天就要演了，早上，哎，下午，拜拜，拜拜，没错。回忆在天空中烟火幻灭，只留下初见那惊鸿一瞥，多想时间
不再往前，就停在那一天。花瓣在水面随着风摇曳，可泪却在眼眶之中碎裂。伸出手了却抓不住一切，只剩下无言。是你吗？一直会来我梦里的这个人，只在我梦里与我相遇的这个人，是你吗？
是 GNZ48 Team G 的杨可露，我是 GNZ48 Team G 的王子清。感想就是听天由命，对，反正也不是我们抽的签，对吧？就是老天让我们有机会见到自己喜欢的前辈，也是一种蛮不错的运气。我觉得就是我们都已经出道四年多了嘛，然后这次是第一次去嘉兴路的舞台上表演，就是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非常珍惜的好机会。然后就很期待在嘉兴路的舞台上表演。紧张肯定紧张，对，不紧张肯定是不可能的。对，有时候因为想要给大家呈现更好的舞台，所以就会给自己压力很大，所以也会更加紧张一点。而且我们这次是作为中泰小偶像去的，对，感觉一下就好像荣誉感代表了，一下就来了是吧。然后而且就是上海粉丝嘛，可能也很多都是第一次见面，所以就是会对就是初印象特别重要，所以我们都既期待又紧张，就是开心跳开心跳开心跳，就是因为有两个 part 嘛，就尽量想展示一下不一样的风格，对，大家可以好好期待一下。狠话我狠不起来，不知道怎么放狠话。前辈们加油，我们也加油，对，我们都要加油。学长，今天是我喜欢你的第905天，你可以和我交往吗？
也有爷，鱼有鱼。我是贾云，我是王天草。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感想。对，就是顺其自然，发挥好自己的舞台就好了。嗯，是的。那遗憾的点呢，就是因为我生病了，然后就感觉表演这方面就是因为受还是会受了很大影响，就决定就是希望下一次表演的时候千万不要再有人生病了。对，注意好身体。对，这才是最重要的。然后舞台的话还算比较满意，因为大家觉得很开心，大家开心才是真的好。嗯，担心，因为上次我们那个浮光就撞起了。对，但还好我们是自己重新编排了舞蹈。对，就是再冷门的歌曲还是会有撞曲的风险，但是也没有什么必要太担心，就是做好自己吧。对，加入自己的想法就好了。是，这个东西就不太好讲了吧，这个问题就不应该问我们。对，这是一个秘密。对，是一个秘密。有什么就是想要知道的东西自己去看。没分歧啊。对，没有分，就想法还挺像的。嗯，就我们每个人都会提一点意见，然后就是大家就把喜欢的就是都放进去，就是这样。嗯，为什么你们会知道？为什么？这 Stars 是不是天天有关注我们？太关注，太关注我们了，就连玩都要关注我们，下次要把你屏蔽了朋友圈。我们好像是工作人员，就是这样。是吗？突然想起，好像我们天天在联系。对，就是而且每次想出去想正式的玩一下，总会有事情。对，每次都这样子的。嗯，然后也没有什么就变化吧，就是因为是第一次我去迪士尼玩嘛，因为之前都没有人叫我去玩，然后我就特别开心。然后我们的云导游带我就是没有走任何的废路，然后玩了好多好多项目，特别对。导游今天嗓子都哑了，可能说了太多话了。就是他今天是我见过说话说的最多的一天，对，介绍那些角色，然后我就玩。对，然后咨询各种。是的，不管你们是谁都不重要。对，很自信啊，没了。
们的欢呼声，恍然间有一种现在是12月31号，大家过年过得真开心哦。好了，我话不多说，我们先请出我们所有 A 组的成员。哎哎哎，还有一对人，还有一对人。我不要站在这边。你这样我没有那么的开心。怎么了啦？就要对自己好一点，就不要对自己那么苛刻，好吧？好，我们依次自我介绍一下。哎呀，下去，我下去。Hello， 大家好，我是 SH48 Team S2 的段奕璇，谢谢大家来到这个最佳拍档的公演，谢谢。谢谢大家。人资本缺少是？是。你们新生资本缺少是？是。哈，大家好，我是 SH48 Team X 的杨冰怡，谢谢大家来看我们最佳拍档公演，谢谢大家。谢谢。对，好，下一位，来自 B 六一二星球的是小王子。Hello， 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Z 的王子欣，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最佳拍档公演，然后今天让大家很开心，谢谢。谢谢大家，今天大家很开心，谢谢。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C 的杨可露，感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最佳拍档的公演。要不你们两个亲吧。谢谢大家。问大家一个问题，长天上草是什么草呢？天草。大家好，我是 SH48 Team X 的王小佳，天草，感谢大家过来看我们最佳拍档的公演，谢谢大家。谢谢。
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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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答应答应答应都打都打全场打一遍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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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谢谢耶大家好我是 SNH48TeamS2 的蒋云谢谢耶、谢谢谢谢辛苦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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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好的在自我介绍之后呢先知道非常期待的采访环节对吧一组一组的来吧首先是我们的嗷呜嗷呜嗷呜就刚看了整个表演嘛、里面有一种、哎你记得我吗怎么你还记得我吗、就是分享一下你们的舞台设计和想法吧就是其实是两个年代的人来自1999年冬天的女高中生95嘛哦来自1995年冬天的女高中生和来自2021年五月份的女大学生自我抬高自我OK whatever OK 然后呢就是他们可能会经常在彼此的梦里面就是相见过然后呢就是在梦里面可能两个人是认识的关系但是一醒来哎，这个人不见了哎，好像就是记忆也有一点模模糊糊这种感觉然后呢就是两个人又就是渴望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去找平行世界的那一个对方然后就是这种感觉渴望触摸到对方对然后就是那种哎，你相信我的存在吗就是这种感觉就是中二让你们俩聚在了一起还好还好他比较中二、你们看懂了吗那你就不要勉强布置一下每个人回去写一篇什么观后感观后感我给你们审核所以你们觉得从默默开始、我觉得很好啊很不错啊800字我感受到了乘以800还多附送你的很多个挺可爱的我觉得你们两个凑在一起就属于那种蛮有活力的组合嘛真的吗真的有别人就说哎，就问我嘛你说你知道第一的搭档是谁吗我第一个想的就是水水真假因为就是如果是我的话哈，别人说莫涵你去和第一搭一下我第一什么然后我心里面第一个冒出来的词就是好累哟、你在台下不是这么说的默默没有没有挺可爱的挺活力挺活泼的好吧台下听说我们两个在一起啊你们两个在一起啊不是你们两个在一组啊你们就是请不要污蔑主持人可以吗请不要污蔑主持人好吗好的好的谢谢我们的阿乌来我们的第二组第二组我要先退避一步就是我多余就是看了之后你们分享一下先分享一下我们的剧情看懂了吗看懂了我看懂了我要抢答老师抢答就是如何想要亲到对方的100种方法就是你这个前辈很奇怪哎，同人文要开始了是吗？不是不是，这是一个表演，这是一个表演，对，工作表演好吗？在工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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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很怀疑今天结束之后，我是不是再也没有资格来当主持人了？真的，就分享一下好了，分享一下。然后我们当时的口号是什么？你追我跑，我们都你追我，你逃我追，你插翅难飞。你逃我追，你逃我追，你插翅难飞。对，意思就是我跑嘛，就是不要离我远点。然后就是当代舔狗例子。然后他就会一直这样，你才是狗，这样一直这样一直这样。然后到最后就插翅难飞了嘛，就。就是求你抱我了吗没有求没有求没有
自愿的，自愿的，自愿的。然后你们脑子里面真的是哎，什么东西太多了一点。在工作、啊，你们是交了钱来工作的。哎，所以前后是有两个不同的，就中间有一段那个，嗯、哦，就是前面那一段是他还没有追到手，对，没有追到手，然后他暗恋我，但是。然后在那个剧情中，最后是把那个他送的便利贴贴在他的脑门上，意思就是其实我知道这一切东西都是你做的。然后呢？然后就告白成功了嘛，然后就成功了之后就开始进行一些，然后就进行了一些工作上的事宜。对对，就是工作交流，就是工作交流式的工作交流。开心哦，看得很开心是吗？咋啦？我们嘉兴路小朋友学一学，就是中泰。我跟你说，我学习能力很快，是吗？好了，我逃了、哦。那你不得给我示范一个呗？还是你想对着他？今天如果出现什么款项上的事宜，主持人不负责赔钱的。好了好了，再次谢谢我们的新航路最后一组了。你们和他们的名字是什么？野永野云永云。对，为什么呢？不要问我，不是我想出来的。就来来，就云，我不想离你们俩这么近。哎呦，你就站中间吧，不会怎么着。你站中间，这个画面好好看哦。你也想来吗？段奕璇，全家福哎，很有一种拍一张照片的感觉。刚好留出了 P 一个字的那个高度，对。太懂了。所以你们和他们就完全是另外一个画风了。对，对、哦、他们都很阳光，我们就很暗黑。我们暗黑吗？暗黑啊、就是！我们在后台上吐槽了一个天草，你什么吗？就是最后云姐拖着你的脸的时候，你的表情。我很严肃啊，我很严肃。你可拉倒吧！我拖他的表情，你们知道吗？我当时很想捏一下。停一下，因为就是第一个重点就啊，也没有什么重点，就是因为这不就是我梦寐以求想要的胖脸功能吗？等一下，你梦寐以求？不是梦寐以求，你们那个前面拍的那个 VCR 里面的那个美颜，请问是什么情况？不要问我，也是他弄的，那个系统自带的，不用，不是我的锅。啊，所以这个舞台想和大家分享一些什么呢？嗯，就是有一个人，就是一只天鹅，然后他虽然表面上就是感觉很风光，就舞台上怎么跳怎么样，但是他私底下其实已经就是其实算是双面，就照应出就是他其实内心已经很受伤了，但是还是要继续坚持下去，就是想逃也逃不掉。嗯，然后我们的结尾本来设计我们想了很久，本来就是云姐说就是要杀掉一个人，我就问他，我说我们结尾怎么搞，他说就是我除了就是杀了你之外，我好像想不到有什么可以做，就是我对他有除了还有别的路可以做啊。来，你来说说能够做还有什么吗？比如你想好了再说啊。就是这种既然都受伤了对吧，对，与其说要杀掉一个，不如相互就安慰着继续陪伴走下去，不就挺好吗？这个结局跟我们这个结局很像了，对，都大家都活着。我今天求生欲十级。我在楼下楼底下说，默默，对不起，我错了。今天我身体不舒服，说千万不要 KY， 不然你懂的，我会反 KY 的。见好就收，好吧？更多的快乐还在后边。好的，我们欢迎我们的 B 组的成员进行他们的表演吧。